大家早安啊！现在是早上六点，早上六点要到六点了。现在我们要先刮打冰滴，刮打冰滴，开始其实一定是辛苦。你看他在吃东西，好了，好、啊，我的人啊，我现在摘东西下去，要摘东西下去，好、啊，等下我们摘东西下去了啊！好、啊，我们现在要走车了，现在在他们宿舍，要先刮打冰滴宿舍。刚刚到达这里，刮打冰滴了，哦，听到港号这边现在是八点半，八点半，好、哦，刚刚听到来，我说今天下车吧，好、哦，进去里面，哇、哦，也差不多上那么高了，这边有重货件了，哇、哦，进去，哇、哦，等下那些料就会到了，是不是一定是的，我偷偷在讲工作，好、哦，这是全新的屋子，全新的屋子。现在把冰滴开工了咯，你中货到了啊！你看我们这里有铺纸皮的，铺纸皮的，我这里是一定在这边给铺，是给铺吗？反应不过来的小姐姐哦，律师，是给铺吗？啊，他们要粘这个纸，然后到时铺一分板哦，才会弄到地上咯哦。这些，好、啊，我们带木条那些来了嘛。这边我们做扩件在这边，好、啊，这边做扩件，然后上面有两层拉出来的，啊，这边你看我的看工在外面，啊。今天高大冰地开工第二天啊，这边是我设计师伊丽莎工程开工第二天，带你们进去看看一下啊。那头头这边要建围墙建高了，封红砖了这样子了，啊，料全部都到了，可是我们底下是有铺纸皮的，有搭废纸的啦。啊，我们看看一下这样子啊，后面是有扩建，后面有扩建厨房，啊，后面那边呢、啊，你看铁架那边哦、啊、是要扩建厨房的，啊，他们在挖住啊，白盖那些在敲住咯，上面咯，啊。啊，这边是主人房啊，你看我们设计图那边的，这边主人房啊，这边是阳台咯，出来阳台，你看阳台这边，到时这边有建红砖接上去的，还没有装，你看尺寸全部有写，就给投手他们了的啦，啊，图也是有的看，这个是阳台原装贴画，我们敲掉，啊，放这个 Ornament U 路，放 Ornament， 好、啊，这 Ornament 嘛有一个手板这样子啊，有一个四寸的，啊，到时候这个是可以拆掉，到插玻璃，这边我们要抹灰放铁丝抹灰的，啊，今天就介绍到这边吧。